来讲一下这个遗传算法的基本原理啊。我刚才听一个同学说是上次有同学讲那个什么神经网络，对吧？这个还是有一点关系的。不过好像说这个遗传算法可以用来这个调这个神经网络的参数的。首先呢，这个提纲先简单的介绍一下遗传算法。遗传算法其实它是一种寻优算法，就是在有一个求解最优值的一个方法，概率性的求解，不一定能够求得真正这个全局的最优值，不过一般可以找到一个已经令人满意的数值了。这个寻优算法，这个最简单的有一种就是穷举法，就是你把所有的可能的范围全部都计算一次，但是这个经常会遇到一个数据量很大，你不能用穷举法的，所以你就要用一些这种寻优算法来求解，就像我们要讲的遗传算法或者粒子群算法、模拟推广算法，各种各样的算法都有。今天我们讲的这个遗传算法，那是1975年由密歇根大学这个瑞格兰教授提出来的，他就是要模拟这个自然的进化过程，来寻找最优值。这个听起来好像有点悬的，但是就是它讲起来是有一定道理的。就自然界通过进化可以产生各种各样的生物，甚至可以产生人类。但是如果你用一堆原子，你用随机去计划去凑出一个人类的话，可能到宇宙灭亡都是搞不定的。所以这个进化算法，它这个遗传算法，我们就相信它在很多问题上，它是比穷举法还要有很大的优势的。它的基本原理就是生物的进化论，还有遗传学。下面是它生物方面的进化论的这些基本概念。遗传就是子代跟父代要有相同或者相似的性状，保证物种的稳定性。在生物里面就是靠这个基因来进行遗传的，还有这个变异。这个变异包括这个染色体重组啊，或者这个基因这个突变啊，还有什么这个就是要保证这个子代跟父代它们有一些差异，然后子代不同的个体有一些差异，就是有一些这些差异才有这个生命的多样性。然后就是我们又有了很多不同的个体，然后再进行这个生存斗争，然后最后是适者生存。就是如果这个有对环境的适应的比较好的个体就会被保留，不适应的个体就会被淘汰。然后在这个过程中，生物就是逐渐的进化的，它的这个群体如果没有完全灭绝的话，它一般就是慢慢的一代一代的会更加的适应环境，这个现象就叫做进化。遗传算法就把这一个要把它这个应用到这个算法上面去。实现遗传算法的基本步骤就是按照这个生物的进化，然后一步一步把它改造成这个编程的这种算法。首先就是我们要有对这个求解的问题进行编码跟解码。编码可以直接用一个实数来编码，或者用一个二进制来编码。下面我们一般用二进制来编码。这个就比如说我们的一个函数，这个在一个一定的区域内取值，比如说在一个平面上 x、y， 然后这两个点，我们把这两个把它转化为二进制，然后 x 跟 y 合起来的组成一个染色体。染色体的每一个二进制的位元就当作是一个基因，这个基因是没有点击类什么的，直接就是一个基因了。然后就这个染色体也是代表一个个体。接下来
还要有一个适应度的函数，我们要就是通过这个适应度函数来选出我们想要的这个结果。进化论这个适应度，这个代表某一个个体对环境的适应能力，也表示这个个体繁殖后代的能力。在遗传算法中，这个适应度函数也叫做评价函数，就是用来判断群体中个体优劣程度的指标。是根据所求问题的目标函数来进行评估的。这个适应度函数如果你是直接用一个函数，就直接求一个函数的最优值的话，那这个很简单，这个适应度函数你就直接用这个求解的函数拿来用就行了。但是你面对一个具体问题，有时候一个很复杂的物理模型这一步其实是很难的，就从对这个具体的物理模型去找出一个合适的适应度函数，这是一般还是遗传算法中的一个应用中的一个难点。遗传算法的这个进化过程就是不需要其他外部信息，就是用这个评估函数来评估个体这个或者这个解的优劣。比如说要这个最大值，或者要一个最小值，或者要一个什么样的数值吧，就作为我们接下来要进行的遗传操作的依据。然后我们说适者生存，不是说就是直接把最好的都选出来，然后就直接让他们遗传下去，这样就很快就基因都会同质化。这个基础上是要用这个概率性的选择，就是你的表现越好，就进入下一轮的下一代的概率就越大。但是比较差的，有时候也会有小概率选中。接下来做这个遗传算子，遗传的操作。遗传就包括选择、交配跟突变这三种。选择的话，就是要选择表现比较好的个体，一对较优的个体和一对互补，然后把他们的基因传到下一代。在这个选择操作前，我们是按它的适应度来从小到大进行排列，然后选一个选择方法，比如这个轮盘组方法，就是可以说是按照它的适应度就适应度来当做它的概率吧，然后每一轮去选出一个个体出来，然后具有随机性。有时候可能把最好的那一个就丢掉了，可以作为补偿，可以选用精英机制，就每一代最好的个体，我们先提前选一下，避免这一个被淘汰掉。选择以后就是交配，生物里面这个重组的一个进化过程当中的核心。比较高级的生物基本都是要有进行重组基因的。在遗传算法中，相对应的就是遗传操作中的交配算子。所以交配就是把附带个体的部分结构的两个附带个体一部分结构进行替换，然后又产生两个新的个体。就跟现在比如每个人的DNA， 还有一半是来自父亲，一半来自母亲。对，就是这样的，同样的道理。对，不过它这里面其实每一个个体只有一条染色体，不像我们这个人类的是3对染色体，它是一条染色体，然后去随机一个点出来，有时候一半或者说2/3或者1/4这样子，然后这部分进行交换的，不像我们人类的23条染色体，两边都是3条染色体相结合的。在这个只是原理上模拟，不是说完全照搬的。但是它遗传算法不是说所有的个体全部都是进行交配的，它是有一个交配率的。
选中的两个个体随机的交换某种基因，产生新的基因组合，就是期望将有益的基因要组合在一起。最常用的就是单点交配，就随机选一个点啊，就下面这一部分展示，就是随机数选中的，首先是随机选中的这两个个体，然后在一个随机数选中的这个第4位，然后就后面3位就进行这个交换了，就变成了2个新的个体。当然，你如果有就具体的问题吧，有时候你这个编码很长，或者你有时候或许觉得这个搞成这个2点交配、3点交配可能会效果会更好一点，也可以这个参数什么都是可以调的。然后还有一个操作是突变，突变呢用来模拟基因突变。这个注意是基因突变，我们这个每一个2进制位元都做一个基因，一个0、1这个样子都是一个基因，然后每一个都要进行一次计算的它的突变概率。所有的个体就判断是否要进行变异，然后变异的话要选一个这个变异位进行变异。这样子的话，就是可以让遗传算法有局部的随机搜索能力。毕竟你如果就是已经这个染色体已经这个群体已经集中到一个比较好的这个区域了，然后加上这个突变之后，它这个会有一些在这个区域里面随机的寻找一些可能有一些更好的体出来的，然后就可以维持群体的多样性，避免这个未成熟的收敛，也叫做早熟。这个因为就是你在一个区域里面，除了这个全局的最优值之外，还有很多局部的最优值。有时候你就一开始选中的很多点，就是有一个局部的最优值，那个距离这个全局最优值还有一定差距的。但是它这个基因太有优势了，然后导致这个最后这个群体的这个基因的后代，这样子的话，你最后得到的只是一个局部的最优值，就是跟你想要找的那个值又不一样。所以这个突变就可以有效的防止这种情况出现。就它的整个流程就是这个样子。你的输入你要一个种群要多大？好像说一般这个20到100吧，这个太小的话，这个没什么意义；太大的话，这个机器可能跑不动。然后染色体的长度，一般跟你要求解这个问题，还有你想要的有效数字有关。是否采用的基因选择，就是每一轮要不要把最好的那一个点100%的保留下来，然后交叉概率、变异概率，还有设定最后一个停止规则到什么程度要这个停止，继续进化下去。然后接下来初始化种群，计算一下适应度，进行适应度的排序，然后选择一些概率性的选择适应度比较好的，然后再进行交叉的操作。接下来做一个变异操作，然后判断一下是不是要已经可以得到一个满意的最优值了。行的话就继续循环，这个循环个几百次、几千次就可以得到一个比较满意的结果了。这个应用的遗传算法的应用，一个比较经典的应用就是函数的优化，我们就直接有一个函数，然后就是来找这个函数的最优值。对于这个非线性多模型、多目标的函数，你用其他方法比较难得到最优解。这个时候你就可以考虑用遗传算法。当然，遗传算法也不一定能够得到较好的结果，只是一种选择而已。
这个组合优化，组合优化用这个 NP 完全问题可以用遗传算法来求解。这个自动控制、模糊控制器的优化设计、参数辨识啊，这个应用还有很多方面。我们下面就是以函数优化为例来讲一下这个它的具体操作的过程。下面就是我们这个函数，要找这个函数它的最优值。这个函数，当然我们这个把这个图打出来，可以看到是差不多这样，这个相当于是穷举法。这个函数特别的不规则，用这个不能用这个什么解析之类的方法去找它的最优值，那样是很难的。下面就是它进行这个遗传算法的这个计算。首先进行编码，把这个变量变成二进制的速算。我们这个范围取的是S1的-3到12.1。S2 4.1到5.8，然后这里面写就要求精度达到小数点后的第4位。这样子吧，所以我们就要选一个二进制的速算，这个长度要可以容纳下这些上面的这个所有的范围。可以按照这条公式来计算，U 减 L， 然后乘以10的4次方条的精度，然后这等于2的 nj 减1小于是大于这个，然后小于等于2的 nj， 这个然后再减1。下面这个进行计算，第一个很容易得到它这个15万1000。得到 M1等于18，下面这个是17000 ，M2等于15，那总的这个染色体的长度就是这两个相加，就等于33，这个下面大概就这么长的一串，就是下面我们要用到的这个染色体的每一串都是这么长的，前面18位是表示 S1， 后面4位表示 S2， 就如下表这个，当然这个二进制的数我们要转化成10进制也是很容易的。二进制、10进制，然后实际的值是68负2.6的这么多 ，S1、S2的实际值都是可以很容易的求解出来的。下面这个初始化种群，初始化这个染色体一般是随机生成的，这里只是取的10个个体，毕竟这个函数这个是属于比较简单的例子，10个已经是足够用了。一般如果到比较复杂的问题的话，一般要几十个、上百个才可以有效的求解。对应的它的实际值 S1、S2也是对应到下面这个来。然后评价个体的适应度，因为我们这里是求解这个函数的最优值，我们直接把那个函数把这个 S1、S2带入原来那个函数就可以了。计算这个可以很容易的得到这样的一个数值。接下来呢是根据它的适应度来计算每个染色体被复制的概率。首先是计算它的总和，然后每一个的概率，每一个它的适应度除以这个总的适应度，就是它每一个的概率。为了方便，就是
把它累加起来，最后让它就等于1了。这个表格，它的适应度求解出来相对应的概率，然后这个累加概率从0到1，然后接下来就很容易的，我们就是用这个产生随机数的函数，随便产生一个随机数。那个适应度是怎么求的来着？适应度，适应度就是我们最大值嘛，就我们这个例子只是要求这个函数，就这个函数就行了。比如你要如果开平方的话，你就用那个开平方。对啊，对，你这个函数可以很简单，也可以。最小值的话，你用负的。这只是一个例子，这个很简单的例子。实际应用的话，肯定是一些很复杂的。然后再把这些，就是如果你这个函数会有一个取值会有负的，那你后面那个概率求出来不是会有个负的，是这个意思吗？哪一个？就是如果你这个适应度算出来这个负的数值相加的话，哦，你是说这个啊？这里面有没有负的情况？它这个函数是里面没有负的情况，如果有负的话，那就我们要再另加一个操作嘛，你就把可能要整体平移。对啊，你把它整体平移上去就可以了嘛。你这个21.5如果有负的话，把它那个21.5估计就是对啊，这个就是用来平移的嘛，这个对吧？这个很简单，只要全部都是正数，就不管它多大都可以。还得是正。这个时候如果有负数，然后把它变成121.5也。太平方的没这个问题，一定是正。所以就这样子的话，就产生一个随机数就可以了。就比如说等于0.3，0.3的话就是落到这个3跟4之间，然后这个就是我们就选取这个 U4。如果是0.1的话，我们就选取 U1。这样子的话，这个一个随机数的那个概率越大的话，你在这个0到1之间，你占的比例就越大嘛。对。然后就被选取的机会就越大。对。但是就是这样子的话，最优的有可能选不到。所以就算你这个。没有用那个基因的那种选择哈。对，如果你要这个每一代都要保留基因的话，就可以先把那个最好的选出来，然后下面的再进行9次选择就可以了。选择的话，举一个例子，就随便就产生一组10次的随机数序列。这个0.3的话，这个大家这里了啊，这是 U4这个范围内。这样子的话 ，U4、U8这样子，结果就选取了4个 U4，然后有一些染色体就被淘汰掉了。这个新的组合，接下来就是进行交配。交配的话，就随机选取的，跟它这个是不是最优的没有关系，直接就是假设它这个0.25，然后下面产生随机数，产生一个随机数的话，只要这个数值小于0.25的话，就把它拿出来，这个是染色体是要参与这个交配。下面这个就产生出来的话，这一个0.16跟0.085这2个就被选出来了。选出来以后，再另外产生一个随机数，来决定到底有哪一部分是要进行这个单点交配的。假设是产生1，那就全部都是要整一个都要交换过来。接下来就是进行突变的操作。这里是说是要把这个每一个基因，就是每一个位元都要判断一下这个要不要用来突变。每一个染色体这里是有33个基因，所以一共就是330个基因，就是每一代大概有3.3期望的突变基因，每一个基因突变的比率是均等的。这个也是跟它的表现的是不是优秀没有关系，所以产生这么多个随机数之后，这个随机数必须是小于0.01，0.01
然后因为这个每一个位元都这个二进制的嘛，0跟1，我们就直接把它放转就行了，就选到哪一个0变成1，变成0，就是进行突变。突变以后，最后我们得到了一个新的种群，就是第2代的染色体，它是这个样子的。接下来就是评估，这个29.4，这个就是一个新的适应度就出来了。当然，我们这个离这个全局的最优值还有很大的距离，所以还要继续的往下做，不断的重复这个操作。这里面它是说是到451代就已经得到一个很好的染色体了，结果的适应度是38.8182。在这个图看起来，大概应该也就是差不多也就是这个数值的。这样的话，你怎么判断停止的那个条件？停止的条件就是，我想一下啊，你可以就是如果你有什么判断的话，就是设定就达到，比如说我认为这个差不多到了，就是最优的个体适应度和群体的那个适应度不再上升，或者说你认为给定义值，认为大概这个差不多到39的时候就差不多了，然后就如果到39要停止，或者说这个39一直都没有达到，然后就是不断的这个进行这个遗传，然后最后这个适应度都没有上升，所以我就认为这个就是它偶尔也会下降的，因为你的有一些突变，对，有一些突变，对，有一些突变，但是就是没有再上升，就已经有一个最大值了。对，就是在你的这些所有的 copy 里面，你都要可以选起一个大的。对，或者说这个迭代测数，你可以预示一个，我觉得就是算个1000次如果还算不到的话，我就不算了，我就重新调一下参数，重新算一次。这你都可以把每代的最大的都记录下来。那每一代的对，可以，你可以记录一下。防止它最后就。对呀。不过因为突变的概率很小，其实这个下降的概率应该很小。到现在这个451代就得到一个很好的结果。如果我们是用这个穷举法的话，大概要多少次呢？一开始设定的这个范围，15万跟这个17000，这个就是如果穷举法的话，我们要算10几亿次吧，10几亿次。但是用这个遗传算法，451代每一代算多少次呢？每一代10个染色体带入这个函数算的话，就是4000多次，但是加上这个突变什么的嘛，是每一代你计算的你最多就也不会超过100次吧？那还是可以看出它的最大值。什么？那个函数。你看出最大值是因为已经穷举了。你这个当然可以看出来，因为我们已经把所有的解拿出来了。啊？对比一下你最后算的。啊。那边17，那边有30，差不多38。就是用遗传算法的话，最后算的是最多几万次、10几万次吧，就比起穷举法来说，已经是减少了很多运算。它又有一定的收敛性啊，又有多样性。对，但是它这个有时候因为早熟的话，就比如说就是我有时候取到这一个点，所有种群都集中在这一个点，如果这个然后又长期没有突变的话，它就长期在这里待着，有可能也会出现这种情况吧。所以也是只能是概率性的得到全局的最优值，不能保证。一般时间成本怎么样？啊？一般这个算法的时间成本怎么样？时间成本？就是它耗时会比较多。耗时就如果按我们这个例子的话，它是已经是
大概只有那个穷举法的1/1000，但是不同的函数肯定你的耗时是不一样的，而且有一些是肯定不能用遗传算法来求解的。比如说有一个说法，这个你用遗传算法去破解密码，这个是不可能的。你比如说一个密码1234，然后你产生一个展示题1235跟7890，你没办法判断这两个哪一个更优，因为只有一个正确的值，其他的全部都表现都是零的。那个很难搞。所以你这个密码，你用穷举法可以去暴力破解，但是你用遗传算法跟穷举法没什么区别，甚至可能还更差。还有一些就是特别复杂，就是最优值附近就是特别的不平衡，比这个还不平衡的，就最优值附近不是次优值这样子的，就也是很难得到它的结果。具体的问题能不能用遗传算法来求解，这个就自己去做出判断。